太像了，为何与咱们王爷这般相像？该不会是王爷的种吧？胡扯！王爷几时染指过太子妃？况且咱们王爷可是个断袖，还愣着做什么？带我去见你们的王爷，也就是萧玉。小子，口气真不小，王爷不会滥杀无辜，可你是小太孙，那可就说不定了。一会儿见了王爷，你别吓得尿裤子。秦王萧玉无子嗣，甚好。嘘，做什么？阿恒，算我对不住你，但眼下别无他法。皇上和太子已经去了，叛军满城搜捕小太孙，眼看就要搜到府上了。你要拿我儿去替死？不过是替他挡一挡，叛军只是要捉人，不是要性命。阿恒，你我都亏欠了太子妃，我因娶你错过了阿月，他的孩子无论如何都要护住。况且太孙是皇家血脉，我们也算立功一件。宋迟言，你想清楚了？阿恒，府上100来号家丁，你拦不住我。罢了，等反贼首领见到真儿，一切就会明了。太子妃还活着？宋迟言，你好大的胆子！窝藏皇家余孽，可是灭族之罪。夫人，你虽是温家女，可温家早已不待见你。除了宋府，你别无他去。什么该做，什么不该做，你自当清楚。知道了，静等收网便是。这是遭了算计了。傅小姐，事情已经办妥，2个人都已经喝下了准备好的酒水。只要宋公子与温氏有了继父之亲，您就能顺利退婚，很快便能与太子喜结连理了。傅新月是宋迟言的未婚妻，他想高攀太子，又无法主动退婚，唯有让宋迟言背上污名，他才能完美脱身。我从未得罪过他，他凭何毁我一生？别过来，本王警告你。你好香啊！走开！别碰本王！人之口舌如刀，尤其是风月之事。没想到温恒这般大胆，闹出这等丑闻。往日装的清冷自知，如今看来都是假象。可怜新月姑娘。何况我与宋迟燕的确共处一室1个多时辰，我也的确失身。成何体统！逆女，丢人现眼，你怎么不去死？温恒，你竟是这样水性杨花的女子。素日你惯会佯装清高自持，私底下却这般无耻。我无论娶谁，都不会娶你。魏温2家的婚事取消。你曾对我发誓，会呵护我一生的。新月受了委屈，孤愿娶她为妻，还望太后成全。也不知那对父子俩见上没有？王爷，小太守带来了。王爷您快瞧，这孩子5岁了，您6年前来过皇宫，也见过太子妃，一切都说得通。你就是萧玉，抬起头来，让我看看。萧玉，你猜猜看，我是谁？我的父亲大人。你娘是谁？秦王谋攻虽没有对旧臣赶尽杀绝，但眼下时局不稳，你身为宋家父，凡事都要为宋家安危考虑。真假小太宗的事，你一个字也不能泄露出去。温氏，你这阵子就别出家门了，免得说漏了嘴。温氏，你可听见了？为何不答话？是老夫人。嫁进宋家6载，头一次被领到正堂说话。宋家想困住我，
也得看我儿子同不同意。站住！燕哥哥，温氏的儿子顶替我儿去涉险，他又岂会甘心？就怕他哪日将事情揭开，届时燕哥哥如何保住宋家？老夫心善，不懂朝堂凶险，可燕哥哥，咱们不能大意。反正温氏这几年一直没什么存在感，温家也不会管他死活。不如，燕哥哥，我都是为了你好。你说过对温氏无情，也不曾碰过他，那你此刻就证明给我看。阿恒，若非你给我生了一个儿子，我早就同你和离。你我本就是一场孽缘，若非你在宫宴上算计了我，我与阿月早已是夫妻。你去庙里修行吧，我即刻送你。燕哥哥，你不杀他？到底夫妻一场，送他离开即可，他也无依无靠，不会造成危险。阿恒，你笑什么？宋迟燕，你这位京都第一公子的称呼，当真是抬举了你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是说，你不仅眼瞎，心也瞎。燕哥哥，让他彻底消失，如此便能一了百了。我的儿子将来会给你养老送终，我们也会有孩子的。温氏霸占了我的位置这么多年，他该付出代价了。若非温氏，我又岂会嫁给太子？燕哥哥，这些年我心里的人只有你啊。宋迟燕，你当真要动手？温恒，当年之事的确是你有过在先，因你一人之故，让我与阿月错过了。如今，你该偿还了。你笑什么？宋迟燕，6年前的宫宴上，是谁给你递了酒水？又谁搀扶你去了偏房？为何刚好在那日，太子求娶了傅新月？傅新月几时有孕的？算这日子，当真是嫁入东宫之后吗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她入宫之前已经有孕？燕哥哥，我从前是你的未婚妻，自然不可能与太子有过首尾。孩子是入宫之后怀上的，当初早产，所以才提前1个月生了。此事宫里太医可以作证。燕哥哥，温氏在故意挑拨你我二人，分明是他坏了你我的姻缘，此刻还胡说八道，他好生歹毒！燕哥哥，杀了他！宋迟燕，你将我儿送出去小半日了，为何迟迟没有传来小太孙的死讯？算这时辰，秦王理应见到他了。多年布局即将落幕，我绝不能就这么死了。宫里来消息了，秦王要扶持小太宗登基称帝。看来我儿命不该绝。可笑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他还以为当年与我发生了什么的人是他。没想到秦王手下留情了，新帝是我的亲儿子。怎会如此？皇位本该属于我的儿子，我儿子才是真正的太孙。不行，此事务必要更正过来。燕哥哥，你快入宫一趟，揭穿假太孙的身份。阿月，眼下时局不明，天知道秦王究竟是何用意，凡事不可操之过急，且再看看秦王下一步的举动。还在赶呢，歇一歇吧。您回来了，奴婢本就是您的陪嫁，当年温家都撒手不管了，我更得上心些，多绣2针，才饿不着您和小少爷。小姐，按您的分析，秦王的确没杀小少爷，可就算他看出小少爷是他的血脉，他当真会舍弃皇位，全力扶持小少爷吗？坊间都传秦王不喜欢女子，他身边也的确没有出现过。他都20有妻了，真儿是他唯一的骨血，至少真儿在他身边是安全的。那小姐呢？宋迟燕幽禁了我。什么？吃穿用度倒是换成了正头夫人的规制，她不敢真的动我，真儿只认我这个娘亲，她心里清楚。眼下就看真儿了。
老萧，有人在骂你。你娘亲这些年还好吗？娘亲一直在宋府偏院，温家弃了她，宋府不待见她，唯有靠着售卖绣品才勉强养大了我。她给我取名一个征字，便是盼着我自强不息。我的所有学识与本事都是娘亲教我的，